中秋节后，金黄的柿子熟成了，柿饼工厂也开始进入最忙碌的季节。纯手工不添加任何防腐剂的柿饼，制作过程不容易，繁杂的程序从去蒂头、削皮、修整、烘干到最后的碾压，一共需要7天的时间才能完成。普通这个削皮削好，经过烘烤、热风、冷风干燥第3天后，交替的，就能像这样子碾压的啊，这样子压下去。他的手没戴手套，还得了。哎，明天再烤过，我们第2次再压，在第3天又再压，第4天又再压，最后的成品才是这个。经过一次又一次的烘干和压捏，柿饼在充分糖化之后，会散发香味和甜度，不仅口感 Q 软，营养成分也相当高。柿饼含有丰富维生素 A、维生素 C 以及一般水果少有的矿物质锰，可以健胃整肠、助消化。而新埔和关西地区之所以会成为柿饼最大宗的产地，其实和这里得天独厚的地理环境有很大的关系。因为会做柿饼是有9降风，那个空气很干燥，这是我们得天独厚的那个地理环境啊。其他像现在这个像新埔台风一样，经过犹如超大型烘干机的9降风和新竹阳光的洗礼，柿子多了一个好滋味。也因为这股特别的香气，让刘老板舍不得放弃从阿公那个时代就经营到现在的100年柿饼铺。小时候就是跟着爸爸妈妈哦，早上很早叫我们起来挖地头啦，哦，还很早就削柿饼。今天天气很好了，晚上12点就被挖起来，开始就削皮了。自然想说爸爸不做不会做了，现在换我们做了。台下走啊，台下好。嘉年华一般热闹的柿饼节是新埔地区每年的重头戏，邀请全国民众来到这儿，品尝道地美味的柿饼，也感受客家人浓厚的在地精神。当秋阳轻洒，当9降风吹拂，熟成的柿子在繁复的程序中甜腻柔软。师傅纯手工的心意，让客家100年柿饼再飘香，紧紧包覆我的感动时刻。